推进挂踏桩。四角立模转，
连续飞跃站位接单，快速侧移2米。 季军赛程第2局的赛事，在蓝色水道是龙潭区龙潭里，龙潭，加油加油！我们红色水道是我们的高原里，高原里这是想直落2拿下这局的获胜，加油！ 加油加油！在我们红色水道第1道，即将夺标的就是我们高原里，恭喜！是在蓝色水道龙潭里，我们夺标手，夺标，恭喜！终于比完了。辛苦了！是吗？美丽的旅长没有稍微试探一下，怎么可以呢？是的，今天包太紧了，看不到。刚刚可以看到我们的高原里涂雅纯旅长夺标之后的华丽转身，太美丽了啊！为我们高原里荣获的里别 B 组的第3名。 好，即将经过实力台就是我们的高原里，恭喜你们！终于结束了。是吧？那个涂阳顺利长，这个直接面对吧，直接面对。是的，我们的涂恭阳顺利喜长。高原里，恭喜！好，紧接在后的也是我们谢谢龙潭里，紧接着是我们龙潭里经过我们大会实力台。是的，龙潭里，谢谢。 非常感谢我们的古智仁里长，谢谢为我们担任答理官由桃园市议员刘延龙议员以及梁成福医生，谢谢您。接下来在水道上竞赛的是我们总场次58场次里别 C 组，
在我们蓝色水道的是我们龙潭区的中山里，由我们黄成龙里长带领的队伍。是在红色水道是龙潭区龙兴里，龙兴里是我们张吉才里长所领军。好，刚刚两队的时间差也非常的接近哦，不到1秒的竞赛时间差。这次中山里能不能反败为胜，拿下一局呢？是现在我们也看到水道在进行的是我们里别西组第2局的赛事。现在在蓝色水道的是龙潭区中山里，我们红色水道是我们龙兴里。最后的30公尺冲刺，不要放弃，不要放弃，加油！最后冲刺，用力跑！好，恭喜我们红色水道龙潭区的龙兴里拿下这次的季军。恭喜你们！成绩都非常的接近哦。经过我们实力台的就是我们这次获胜的队伍龙兴里，恭喜你们！是的，我们恭喜里别西组龙兴里荣获了里别西组第3名。然后经过我们实力台的。带出来，好。直属的第2局的赛事，在蓝色水道的是好国民顺利队，在红色水道的是西生一专。第3名的佳绩是我们蓝色水道也夺标。那我才下去。不要再去做转，很多女生，这很多，这个也很棒。是啊，全部都女生啊，那你自己的就全部都女生啊。是现在经过我们答名台，西生一专也恭喜西生一专得到我们公开女子组季军，恭喜恭喜！开不开心？
的，我们新生一专呢是由我们的体育组长叶义民体育组长来领军是的，为我们担任大力官的是立法委员吕玉玲吕立委及桃园市议员刘英龙议员及龙潭区长王世奇区长。